了，朋友们，哇，大火，呦，哎呀，这事儿还是真的远了，这粉色。又回到初的起点。哦，又是这个场景。哇，这时间也过得很快啊！上一次在这儿正好是1个月以前。对，见他们恍若隔世。今天结束之后，我们就变成空巢老人了。没孩子了，孩子都走了。你们还记得第一次看到他们的感觉吗？我记得，我也记得，我记得。各位老师好，我叫张诗文，本科和硕士都是在中国传媒大学。我叫侯子泰，就读于中国传媒大学播音专业。我叫李雨佳，我的本科和研究生均就读于中国传媒大学。叫庞征，本科和硕士都毕业于上海戏剧学院。我叫王韵玲，然后我本科是毕业于上海戏剧学院播音与主持艺术专业。然后我现在眼前完全就是诗文在这跳舞的那个感觉。哦，拿着扇子跳舞。飒爽。他第一个进来给大家留下印象是非常深刻的。是李雨佳其实第一次给我印象很深刻，因为他就说我就想争第一，那个表情你们还记得吗？我记得。我也有能力，我也有信心，能在这一次1个月的实习里面最终拿到 offer。我是不敢说我想争第一这句话的，我绝对不敢说出口。第一个不敢说，不好意思；第二怕说了以后就实现不了了，不说还有可能实现。对，但是他就真的能说，所以那一刻我觉得哇，现在的孩子真不一样。我觉得雨佳也是非常典型的，就他看上去很有锋芒，但他其实真的很单纯。对，是的。我觉得今天进入中级面试这5个人当中，可能真的是庞征是在我们初次见面时没有想到的，对吧？我们对他的第一印象都觉得他是一个很有生活阅历的孩子，但是就没有感觉到他身上有那种光环和气场。但是现在不一样了，真的不一样了。所以外在的肯定，尤其来自专业人士的肯定，对于一个年轻人特别重要。就他一下子信心，我觉得比之前增长了无数倍。基本上第一个课题之后，他就已经好像起飞了，感觉是吧？梁上清风拂话筒，新闻是什么？内容为王，这是在他手部的位置。庞征这种收放自如的气场和光芒是非常厉害的。特别好，我觉得他是真的拾回了自信，然后找回了那种理想的。因为他来的时候是他觉得，哎呀，我已经不敢再上主播台了，有点自卑，对，甚至觉得有点愧对主持这个行业，他好像背离了初心似的。还有哪个人是你们没有想到会进入中级面试的吗？如果说按一开始的表现的话，可能子泰，因为他到前边其实一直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有得分嘛，对吧？我说实话，我第一次面试完见到他之后，我就觉得他太有潜力了，太强了。因为他太松弛了，就是你就觉得说，他天生就是做电视的，就是应该上屏，因为他没有一点点压力，之后就反转了。之后也是松弛啊。从第一次，对，就是我觉得就第一次考核松弛的都拉垮的感觉。松弛的拉垮。所以其实说实话，直到最后一个考核之前，我都很担心，我觉得他很可能没有机会进入到中面了。但是最后，他卡在100分的这个线上，成为了唯一一个进入到中面的男孩。好了，那我们现在开始我们的终极面试吧。来吧。这是谁？雨佳。哦呦，雨佳，你看她现在的气场跟之前的气场都不一样。新闻女王。子泰。还是松弛的。新闻小王子。有请第一位。好，来了。欢迎，欢迎。当初第一个是你，今天第一个还是你。老师们好，当初的我已非今日之我。为什么？不一样在哪里？打碎了，重塑了。哇，上来就节奏很快呀。把什么东西打碎了？很多很多东西。比如说，对自己的认识，原有的一些不好的习惯，束缚自己的那个框子，
都打碎了。那你经过8个课题之后，对于主持人这3个字，尤其是对于新闻主持人这个职业的定位，会不会有一些新的认识？确实有了很多新的认识，因为在来之前，的优势和能力，张希老师也这么只给的吗？去拿到这唯一的 offer。你现在能有什么理由来说服我，觉着你可以去拿这个 offer 吗？我想，我值得投资，假以时日，一定可以行。我在想，为什么我可以一直做新闻？我想到的原因是我其实是有分析的能力和感知的能力的。分析的能力能让我进到一个新闻的场域里，能迅速把各种各样事件的线头都梳理清楚，像一个侦探一样把事情的过程还原出来。而感知的能力能让我在看到我的采访对象的时候，有那么一瞬间跟他心灵感应，知道他现在想的是什么，然后围绕着他的想法来提问，去获得我想要的信息，去拼上最后那一块拼图，最终再把它呈现在主播台上。我之前一直对你有个好奇，因为你不止一次讲过，好像总是渴望胜利，总是功亏一篑，就这样的表达你不只有过一次。某种程度，在我看来，这个女孩这么年轻，有一些就是悲情色彩，但我不希望是这样的。就包括这一次，还会不会有这样的一种感觉，觉得啊，可能最后又不属于我，又会有那种悲情的感觉，你会吗？这回不会了。为什么？你怎么这么肯定？因为我之前会那样，是因为可能比较有责任感，我总希望我能给所有的事情负责，我能给所有的事情兜底。如果它没有一个好的结果的话，我会觉得那是我的问题。但是这次就是通过跟各位老师的学习，跟小伙伴们的相处，我发现其实真的可以松弛一点，而且这次的探索和尝试也给了我一些底气。我相信我是可以把事情做好的，我是有继续在这个行业深耕的潜力的。整个过程拿过第一，第一个课题就拿第一，一度成绩到过倒数第2，自己心里会有起伏吗？分数其实还好，我主要就是看我对这个课题满意不满意吧。比如像课题4，我没有拿到最终的分数，但是我觉得那次尝试对我来说特别宝贵，我非常珍惜。课题4的经历对你来讲，你觉得最宝贵的是什么呢？张希老师真是一个好的 HR。我感觉他让我看到了一种期待。首先，他给了我信心和底气。虽然确实翻车了、捅娄子了、犯错了，但是我知道这些问题以后靠努力、靠经验都可以弥补。我还是可以在主播台上坐着的。你可以在主播台上坐着，当然，而且可以会做得很好。从你第一天走进这里，说自己想做记者型的主持人，一直坚持自己的新闻理想，我们每一位老师也都看到你在这个道路上一直在努力去做。那到最后2个课题，在选择自己可以去尝试和拓展的边界，这完全是可以理解的一件事情。作为我是肯定不会怪你的，我相信所有的老师也都会支持你去这样做。而且整个表现过程来讲，鲁豫老师一直用青衣来形容你，觉得你在大舞台上可以有自己展示的空间，在新闻主播台上也可以有自己展示的空间。那在这个实习的过程当中，可以更好的去进行多元的尝试，让你找到你觉得自己最适合的赛道，我觉得是非常好的一个过程。从我的角度来讲，我也相信未来你可以有更大的发展的前景。但是这个前提是不要对自己有过多的苛责，
甚至某种程度上没有必要的要求，把自己的心态放松下来，才有可能把很多事情做得更好。我认为他最大的障碍在自己的心里。对，他具备很多优秀的素质和能力，他经常把自己引领上一个错误的道路，就他会跑偏，他不知道有的时候说人话比说金句更重要。这个需要张希老师或者我们任何一个老师，在镜头之外，跟他好好破除他心理上的这道障碍也好，这堵墙也好，我觉得可能会对他帮助更大。白老师这句话完全在点儿上。白老师。好了，下一个松弛的来了，两个极端。来吧，来吧，钟面就不带 PPT 了是吗？不但没带 PPT，简历也没带。老师们好。很难做得这么挺吗？1个月都没有看到你做得这么挺过了，已经。今天这个场合还是，要更正式一些。你对最后的结果是会觉得吃惊，还是在意料之中？满意不满意？如果单从最后一个考核来讲，其实有点没有那么出乎意料，因为我对自己的表现以及对自己的个人的能力，也是有一定判断的。但是放眼整个考核，从这个100分的角度来讲是吃惊的，因为从第5个课题，我的心态就已经平淡了，就是对最后的分数虽然很向往，但没有那么的执着了。得之淡然，失之坦然，当时是挺坦然的。然后最后可以说是奇迹般的，竟然把100分凑齐了。哎，这个话里有话哈，奇迹般的把这100分凑齐了，你怎么理解这个奇迹？我觉得它很奇妙，因为在倒数第3个课题的时候，当时我还只有30分，我说这怎么可能凑齐70分呢？我觉得有点难。回忆起张希老师当时说过的一句话，他说：“你做体育的你也知道。”比赛有的时候不到最后一刻很难讲，篮球最后1分钟都可以抢回来10几分，对吧？很难讲的事儿。然后秉持着这个心态，好像也算是一个奇迹。我对你的几个印象很深的，就是你跟王玉2个人一起合作，跟胡先煦还有邓科导演做的那个圆桌论坛，那次我认为你们俩合作的非常好。我的印象很深，就是你在几个场合，当王玉在提问的时候，你会起来，比如倒水。就给他营造一个氛围，这种感觉。哎，多谢多谢。我特别想知道，就在那个时候，你是为什么会做那样的选择？因为你们此刻其实在考核，但当你站起来倒水的那一刻，其实你是把提问机会给到别人的。如果从考核的角度来讲，其实我是重视每一次考核的，但其实我的脑子里一直有一根弦在提醒我。无论我是不是在考核，以节目为主，我是不是拿分的这个人不重要，这个节目能不能安全播出，能不能把这档节目做起来，这个很重要，因为它关乎的不只是我一个人的成绩。如果这档节目砸了，那可能我们2个人都完蛋，甚至整个栏目都完蛋，甚至整个台都会完蛋。虽然可能有点严重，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一种能力。对，他能够知道该给此刻需要一个什么样的氛围。对，我觉得。你前半程虽然都是0分，但是我觉得得分是0分，不等于能力是0分。太好了这句话。比如说人工智能大会，从我的角度来讲，诗文和庞征是第1，你和林蔚是第2，但我们的考核机制是第1得分，2、3、4都是0分，所以你的能力不是0分，只不过是得分是0分。你的0分一直坚持到了前半场全部结束，但是你的能力始终我们是看得到的。谢谢老师。哎，那天和韵玲一块儿搭组采访 Fly 的时候，你们是怎么决定最后韵玲来采访呢？你不是对电竞也很熟吗？是老师，那天很奇妙，因为老师其实我是一个有的时候抹不开面儿的人，有的时候我很多心里话我的张嘴说不了，就是尤其是跟别人在配合这件事上，我没办法跟别人去争。我说你别去，我行，你让我去，你别去了，我讲不出来这种话。在班里也这样？有点吧，还是。其次就是那天，其实我内心有一点小小的自卑，因为我从来没跟韵玲合作过，我对她完全陌生，她也对我完全陌生。我知道2个人在完全陌生的情况下是难以产生信任的，然后她的眼睛里又透露着对分数的渴望，
同时透露着一点点我自认为对我的不信任，再加上我当时确实倒数第一。子泰，他就是这样一个人。对。然后在走出那个房间之后，他就跟我说了：“子泰，这个主持的事儿能不能让我来？”我说好。实际你内心多少也是想做的。我多少是想做的，但是我实在没办法跟你说，虽然我倒数第一，成绩很烂，但其实我很厉害。我讲不出这个话，所以当时立刻就答应他了。这句话赢了，虽然我倒数第一，但是我实力很强。下回要练着讲一讲。你有没有觉得最后这个课题，你是有主导角色的？我意识到，你意识到对吧？对，那一刻我很清楚地意识到这件事儿。那你有没有在最后一次课题之后觉得，哦，如果前面几次课题我也像这次一样主导一下，结果或许不一样？是有这样想过，但前边4个确实我拿不准，但最后一个我其实把握到了85%以上，所以才会去做这个决定。所以你只有明确意识到，当你占据绝对的方方面面的优势的时候，你才愿意去做那个主导的。这是其中一个条件。第2个条件就是我在搭档完全信任我的情况下，我才能这样去做。但你要知道，未来我们在漫长的职业生涯当中，不可能每一次都是在一切的条件都符合的情况之下才去做一个节目。所以这就是22岁的侯子泰可能要面临的第9个课题。哎呀，好好的回答。好。再问一个问题，就是马上你们的实习就要结束了吗？走之前有什么想对我们说的话？老师，我其实像您一样是一个不太会煽情的人，可能此时面带微笑，但其实内心早已汹涌澎湃。我突然想起来，那天我们在去往采访胡先煦的路上，我说这个夏天我会记一辈子，所以如果最后回答这个问题的话，我用3个一辈子来总结吧。这个夏天发生的事儿，我会记一辈子。遇到的7位同学，我会记一辈子。面前的4位恩师，以及没有在这儿的2个师姐，我也会记一辈子。就是3个一辈子。好，我们也会记你一辈子。哎呀妈，张希老师也不行了，张希老师也不行了。哇，我突然第一次被人说要记我一辈子，我觉得很恐怖啊，幸福，百感交集。好，谢谢子泰，谢谢子泰，谢谢子泰，谢谢4位老师，加油，加油，拜拜，拜拜，老师们，拜拜拜拜。子泰真的有一种稳下来的感觉，这个感觉给人特别舒服。成长了，真成长了。对，真的是落下来，落下来了。22岁子泰第9个课题，太好了。励志。子泰成功把张老师又说的崩溃了。我今天很意外，我觉得我们认为的是他很淳朴，然后很松弛，但其实他很清醒。所以我想到4个字，我都不知道是不是会太重。我觉得大智若愚。我觉得他是可以走很远的人，而他真的是一直之前就是托举，他明白托举其实在成就自己，因为这是一个团队合作的一个。但是他该出手的时候，他没有退缩啊！你看他最后，他都说出了85%，这么精确85%，对他的欣赏又多了一些。好，我们可以来下一个。Hello， 玉玲，老师们好。
今天做成熟美丽的打扮，今天是成长之后的我，感觉这一身要做东方卫视跨年晚会了。那你自己总结一下啊，在5个人里，你觉得你的核心竞争力是什么？我觉得可能我不是每个课题都是做的最好的那一个，但我觉得我的竞争力就是我能把每个课题都完成，每个课题都比较平均的正常的一个发挥，我觉得可能就是稳吧。但是如果一直稳的话，很难在众多的未来的同行当中脱颖而出，可能永远都是那个平均数。想到了用你一下。是，所以这也是我在未来需要一直去探索的一个点。还有一个点就是找准自己的风格，然后沿着这条路往后走。其实实话说，现在我还没有完全知道我的风格到底是什么样的，然后我应该在未来，往哪个方向去具体的去深耕。但是我觉得没有关系，不用着急，就我可以在实践当中慢慢的去摸索。你工作已经有1年的时间了，对，也尝试过各种各样的节目。这回到8个课题也都做了尝试，还没有一个相对比较清晰的方向吗？我会知道我可能比较擅长的方向，但是我觉得擅长其实有的时候不代表说我会一直做这个方向。其实也是我想问苏芮老师的一个问题，就是关于我未来的一个具体的方向，就是老师们能不能给我一些比较具体的建议？这个我们待会儿说，是我们面试节目。凡客为主。这是我来之前就特别想问的一个问题，有点着急，那一会儿再说。8个课题里边，你觉得你做的自我感觉最好的是哪一个？我觉得应该是最后一个课题吧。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到最后一个课题我已经不紧张了，前几个课题太紧绷，我太想要拿分了，所以我越用力，有的时候越想握得紧，它就越可能压力会更大。但是在最后一个课题的时候，我就会觉得我不要把它当成我要拿分，而是我要把它作为一个收尾，给这8个课题画上一个完美的句号。我也觉得你更适合综艺晚会，综艺跟晚会是2个领域，你要怎么样去选？这是一个艰难的一个选择。我可以斗药吗？我希望你能够在综艺里面找到你自己的一个常规的一个很棒的一个品牌节目，然后关键时刻能够像陈诚老师一样，就是在一个大的那种晚会的舞台上也能够看到你，这是我对你的最美好的一个想象。谢谢陆毅老师。我记得你第一次面试的时候说过，如果没拿到这个 offer， 你也是服气的。但是现在其他同学的实力看过了，然后如果还是拿不到 offer， 你现在服气吗？我服啊，因为我不是第1名，我不拿到也是正常的。就是如果说真的是从分数的角度来说，而且其实像雨佳庞铮，我是确实是看得到他们特别优秀的一个闪光点的。就比如说铮姐，真的我跟她一个宿舍，每天晚上我可能已经困得不行了，我要赶紧睡了，她就是还会在那儿加班。那我觉得如果说像我没有拿到 offer 给了他或者雨佳中的任何一个人，我都会觉得是应该的，因为他们确实付出了很多很多的努力。那有什么不服的呢？有时候接受自己不是最优秀的，其实也是一种成长嘛。这姑娘未来的机会不会少的。她跟子泰是2种不同的松弛，她其实灵魂深处也很松弛，她有一种淡然。你找我复盘那次，然后你当时问我说，你觉得自己只会站在舞台上打扮得美美的，然后把自己该背的词儿都说出来。就我有时候在想，是不是我只会搞那些所谓大晚会上那些体现预设好的一些主持，就把那些词儿背得很漂亮，然后说得很漂亮，然后把自己打扮得也很漂亮，然后到这个舞台上站着，就其他需要一些其他方面。就是感觉做不出来，做不出想要的那种效果。你现在还有这样的想法吗？或者说你对自己这方面的能力有所改变吗？他不是，他访谈非常好。我现在其实对自己会更有自信一点点了。可能也是因为各位老师一直给了我很多非常正面的反馈，那个时候说出那个话，我就会怀疑自己，因为我是当下的想法是我是不是好像只能做主持人做的事儿，我干不了除了主持人之外的，比如说像策划呀、导演啊这种需要一个全局思维去干的事儿。但是我到今天，我依旧要承认我在这方面还是有点薄弱和欠缺的。但是我对于我自己未来这方面的一个更加的完善，我会有了更多的自信。而且。那句话，我现在要收回。我不是只能在舞台上漂漂亮亮的，我还可以在舞台上干得很好。多好！星星，
那你觉得除了你之外啊，其他4个人，你觉得谁能拿到 offer？哦，感觉有个坑这个问题。没有坑，没有坑，没有坑，每个人都有这个问题。我觉得，庞征吧。Hello， 老师们好。这里会很冷啊。对啊。没事儿，我的心火热。请坐。啊，哇！重新看到你坐在这个位置上，说恍如隔世有点夸张了，但确实跟我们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经过这30天的实习，发生在你身上这翻天覆地的变化都包括了什么内容？我觉得现在对于我来说，我不需要再装得非常自信了，因为我真的非常的自信。太好了，真的。一开始我觉得自己是一个非常平凡的人，我觉得我只是众多的想要成为主持人，在学习播音主持这个专业，一个非常普通的学生。然后我本人的性格呢是比较习惯于在任何事情发生之前，我先做最坏的打算，我先做最不好的预期，这样我就不会失望，也没有任何事情可以伤害到我。所以在当时来这个节目之前，我就在想，我如果只是过来体验，或者我可能被人不喜欢，或者我每一次都拿最后1名，我可以接受吗？我觉得我可以，我就来了。在我的心里，我觉得这一次机会，在我来之前，我觉得它就是一次可以改变我的人生，可以让我在循规蹈矩的生活里面有一次离经叛道的机会。当这个机会来到我手上的时候，我就一定要抓住它，所以我就来了。然后在这1个月的课题的进行过程当中，我确实没有想到，就是前面的几个课题，可能发挥的还不错，可能老师们觉得我表现的还行，所以我前面的3个课题，其实我都拿到了非常好的积分。我觉得这是对我来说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又一次正反馈。所以我相当于是在做课题的过程当中，慢慢的觉得，好像这个课题我能做，好像那个课题我也还行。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慢慢的就建立了自信。当然也不是每个课题都做得很好，也有很多的不足和缺点。你知道我对你最大的感受，就从第1天面试到今天你的变化。第1天我记得你的头发是梳一个像发髻一样，是吧？是。对。在我们眼里，你就是小孩嘛。但我当时觉得这是一个小孩，在一个成人世界里面，我可能已经很久了，从18岁开始就要演一个超出我年龄的那个成熟的、有节感的一个女人。但你看这1个月下，你会发现，其实年纪不重要的。当我的专业性被肯定之后，其他的一切都不重要。你现在就已经恢复到你真正的属于这个年纪该有的状态。谢谢你。是小孩也好，是姐也好，其实都不重要。就这个变化，我觉得至关重要。那意味着你真正让你的专业说话的那一刻。我们4个人特别特别高兴，就看到你这个改变，真的。你第一次来面试的时候说，因为做直播带货主播太久了，3年，对吧？然后让你对主持人这个职业或者主播台已经产生了距离感，甚至你觉得有点背弃自己的专业了。做带货主播和做新闻主持人其实是完全截然相反的2个赛道。我好像背叛了自己的梦想，然后好像走上了一条不是很正确的道路。而且这30天8个课题里面，你从来没有选择去做主播的挑战。你现在还有这种心理障碍吗？没有了。一点都没有了。没有了，完全没有了。我觉得可能一个人在没有真正在做一件事情之前，他就是会给自己去做很多的假设，然后我不行，我不能，我是不是可能做不到？但是做就完了，就是你不要在没有做一件事情之前，你先给自己设下了一道障碍，你先去做，做到被人阻止为止。能不能给我们讲一下你这整个实习过程当中最大的收获以及最大的遗憾？最大的收获，我觉得我好像收获了一个新的庞征。就这1个月对我来说像一场变形记。我整个人从内而外的，就是老师们也肉眼可见的，我确实更自信了。而且这个自信，我觉得它不是装的，它也不是1天2天的，是确确实实通过这1个月的时间，我没有想到会推翻我之前很多一些很浅薄的认知，然后包括我内心一些很脆弱的防线。
然后我现在确实就是觉得我能行，我可以，好像我挺适合当主持人。我觉得这是我最大的收获。太适合了。遗憾的话，我觉得我这8个课题里面，其实我自己遗憾最大的是跟张春老师的深度访谈。这个课题它不是我一个人的课题，它是一个双人的合作。所以我觉得，在我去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是不能够只看到自己，或者只考虑到自己，我还是要更多的去考虑到我的搭档。我觉得我是肩负着我们2个人共同的使命，我们要一起去完成这件事情。但是，最后其实并没有拿到一个很好的结果，没拿分儿。对，最遗憾，他会特别遗憾啊。这是我最遗憾的事情。在今天进入到最终面试的这5个人当中，除了你之外，你认为还有谁有可能会拿到 offer？ 哇，这个提问，我觉得除了我之外，雨佳和韵玲都有很大的可能拿到 offer。雨佳是我从第2个课题开始，我们当时4个人合作，那一次下来，我就觉得他是一个超能力者，他有非常大的能量，以及他有非常清楚的逻辑思维。我觉得我找到了8个实习生里面我最有默契的人。他们俩真是有默契，他们俩真好吧？真好。我觉得他是一个无论是在做自己的事情，还是在做别人的事情的时候，都会花120分的心思去认真对待的人。我觉得雨佳值得这个 offer。韵玲是我在这个节目里面交到最好的一个朋友，她在她自己热爱且擅长的领域，她做得非常的游刃有余。她在舞台上那种闪闪发光的样子，我觉得就是现在社会所需要的主持人的样子。那我挑个事儿啊，那你觉得为什么子泰就拿不到呢？诗文就拿不到呢？如果我把每个人都说一遍，这个问题是不是好像就没有意义了？回答得好，漂亮，聪明。你这个问题加分，好，我不问了啊，我不问了。谢谢张老师，很真诚。对，离开这把椅子，你们的实习生活就真的正式结束了。你还有什么话想对我们4位代教老师说的？哎呀，我是觉得真的可能在我之后的人生里头，我也非常难再碰到真正还愿意把我们当学生，像鲁豫老师一样把我们当小孩儿。我觉得这是非常非常难得的一段时间。鲁豫老师有一句话对我自己的影响非常深，直播限制了你，庞征你还有无限可能。我觉得这句话我会铭记一辈子。张欣老师确实是让我对新闻主播这个整个的岗位和职业，以及在这个岗位上奋斗的人，有了更加鲜活色彩的认识。可能我们惯性思维觉得新闻主播他就是非常正经，一定要严肃的，但其实除此之外也是有血有肉的，也是非常鲜活灵动的。然后陈晨老师对于学生的关爱已经远超过了可能这个节目需要你去做到的一些事情。你不仅仅是言传身教，或者传授经验，或者说教我们去做一个课题，你是真的在生活上给了我很多的关爱，这个是我来这个节目没有想到的一件事情。谢谢老师，谢谢老师。然后白老师你笑什么？我也不知道，尴尬的笑。每个人都被点一下名。暴风雨要来袭了，高冷的白老师都笑了。这是你亲学生。对对对。紧张了。我最开始来这个节目之前，我确实白老师在我心里就是帅，然后专业、学霸，就是他会有非常非常多的一些这种名号的加深。然后来到这个节目之后呢，我发现和我想象的又不太一样。从一个相对来说更加轻松活泼的形象，然后转向了一个比较严肃正经的形象，是因为在我们的课题结束之后呢，白老师他不会给你太多的铺垫，或者说太多的一些前期的鼓励，但是他给到的每一条的建议和他复盘的信息，就是他是真的在复盘，他是在认认真真的复盘你到底有什么问题。所以我觉得我来到这个节目，其实我就是想要成长，我就是想要学习，我就是想要发现自己身上的不足的。然后白老师总是能够在恰当的时候，在我觉得好像这个题我还行，拿第1名了，然后他给我拽回来，让我觉得其实你还是有问题，你还是有一些需要去提升的地方的，就是平衡的特别好。所以也谢谢白老师。其实我想跟你说的是，我内心对你一直抱有一种亏欠。
因为你作为我的亲学生，我实际上只从下一站和新闻方这2次课题对你有简短的一些所谓的复盘吧。因为我确实没有经验，我不是你的第一个老师，但你是我的第一个学生，所以我也有些茫然不知所措，该怎么去带一个实习生。有很多地方没有照顾到你，不像陈真老师会那么细致入微的观察到你情绪上的变化，你衣着上的打扮。对，我还听说你偷偷的哭了，我自己也没有察觉到。我觉得在你最需要搀扶的时候，我也没有能够给你带来一些温暖和支持，这是我做的非常不到位的地方。但实际上，我心里有很多话想跟你说，很多想跟你共同探讨的一些关于专业上的问题，而且我跟张希老师、跟其他3位老师，包括和工作人员，在背后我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彭真太强。但是我不想在你的面前直接告诉你，彭真你真的很强、很厉害，因为那个时候你的课题还没有结束，你还有很多可提升的空间。但现在结束了，我现在可以正大光明、明目张胆的跟你说，彭真你真的很强，能够成为你的代教老师是我的骄傲。天哪！所以等到你的实习结束之后，我们私底下再深入的沟通交流一次，我真的有很多话还没跟你说。好。我觉得其实庞真真的是最不需要操心的一个人。你会担心他什么？我在他这个年纪的时候，对人生完全是一无所知，一脸茫然。他可知道了，进退自如。反正我觉得所有的实习生里面，他可能是这30天当中收获最大的一个人，改变特别大，真的。对，肉眼可见的改变，绝对的，绝对的，真的是肉眼可见。好，我们可以来下一个瑜伽，最后一位啦。老师们好，老师们好，老师们好，请坐。气场全开。哇，你是我们最后一位中级面试的学生了，感觉怎么样啊？和第一次的感觉很不一样，虽然同事都有点紧张吧，但是这一次更多的是很期待见到4位老师，真的。这个整个实习最大的收获是什么？我觉得收获有太多了。但如果说最大的收获，就是对结果不那么看重，就是对第一的祛魅。我会觉得，之前我第一次面试吧，我把自己捆绑得像一个很漂亮的花瓶，在当时我有很漂亮的简历，有很漂亮的过往，我想向老师们展示我最好的一面。我当时好像是一个没有办法被打碎的花瓶，但是到现在，我觉得。打碎一点，那又能如何呢？可能一个残缺的花瓶才值得被收藏啊！这次最大的收获就是我打碎了一点自己的碎片，然后我把那些瓷片收集起来，放到自己的行囊里，然后捧着这个可能看似有一点破碎的花瓶继续出发。让广志好好听听。是听第一名没有那么重要吗？对。广志的反应是，的确没那么重要。广志的反应是，只有得了第1才能对第1祛魅，你没有资格。哎，你这一季下来对自己有新的认识吗？有没有发现自己新的优点和不足？有。我觉得先说优点吧。我发现我和别人的合作，就无论是双人合作还是团队合作，我之前以为我是一个很强势的人，但是我这几个合作下来，我发现非常舒服，大家给我的反馈也是很好的。我之前可能无论是保研、学习，我都是单打独斗，我需要跟别人去比、去争。但是这一次在合作里面，我们虽然是既合作又竞争的关系，但是最后我把它更看向了一次合作，而且把它完成得很好。不足，我觉得是更多的认识到了自己的有限性吧，也知道了自
自己的节奏可能和别人的节奏是有所不同的，我需要去找到自己的节奏。就像条他去嘲笑学究说：“你每天都在天上飞，但我可以随时找地方栖息下来。”那可能他没有看到更广阔的世界，他以为学究就是在不断的飞翔。所以我觉得我来到 offer 的这一趟，我看到了自己身上的不足，看到了自己身上跟别人的差距，看到了自己的有限性。你觉得除了你之外，还有谁最有机会获得本期的 offer？ 我觉得有2个人吧。第一个人，我觉得是庞征，众望所归的庞征。因为在最后一个课题，我们2个一起合作的时候，我完全没有觉得我们2个在竞争，我完全觉得我们2个是互相握着对方的手，完成了最后的一个课题。我看到了在他身上我没有的东西，比如说他的稳重，他对于镜头的掌控感和把握感，以及他跟嘉宾沟通的时候会说出来一些我想都想不到的话，推进整个过程和流程。这个是我觉得我身上没有的。我也在他身上看到了很多我们2个共同的闪光点，他也让我看到了我自己身上的亮点。所以我觉得第一个人我一定会选庞征。然后第2个人，我想选1年后的自己。为什么是1年？因为我觉得我需要的只是时间，就是我需要一个时间去对自己进行复盘、努力，再出发。我觉得1年后，如果说我再站在这个地方，一定和现在不一样。你刚才讲到了你和庞征在课题8的合作，非常好。课题8我全程见证了你们整个过程，看到了你们所体现出来的这种团队精神，特别是初期，某种程度上是你一个人扛下了你和庞征之间的工作，这是一个做电视或者做传媒该有的一种精神和样态。我为你感到很自豪、很骄傲。这种团队精神是难能可贵的，特别是在这种竞争的关系下，依然能够保持这种合作和团队，非常不容易。谢谢老师。所以说，我很看好你，继续努力，加油！你有你自己的实力，你也有对于整个团队的责任、付出、担当，会有一个很好的前景的。谢谢老师。我觉得电视人或者做主持人不被看到是常态，寻求合作也是常态。主持人永远不是一个人的单打独斗。我觉得你真的长大了，刚来的时候的学生气还有，但是你自己越来越知道自己的站位，知道自己的长处和短处，特别好。好了，那你看你是我们最后一位实习生来面试的，然后你离开之后，我们本季的实习就正式结束了。你有什么话要对我们大家老师说的吗？有，那我先说张希老师吧。我知道您是中传的那一刻，我就觉得这是我学校的老师，但是相处下来，我觉得您更像一位师哥。我们有时候可能会不相信我们自己，但就是因为有这样的大师哥，有这么好的张老师带着我们觉得你们会相信我们，所以我们也一定会相信我们。谢谢张老师。然后鲁豫老师，我其实从来没有想到我可以跟您有交集，或者跟您有对谈谈话的机会，也更没有想到您会对我说出那句你是可以做访谈的。我觉得这种肯定对我来说是一种激励，更是一种爱吧。所以我希望我在将来的道路之中，还能够秉持这一份对专业的自信，对专业的理解，以及对所对谈人的真正的关心和关怀，去完成好每一次谈话，就和您一样。谢谢鲁豫老师，谢谢。然后白老师，白老师是我很小就知道的一个偶像，也是这一次唯一看到我哭成那个样子的一位老师，把我吓傻了，你知道吗？我真的是哭到上气不接下气，就这种，我从来没有把他哭成这样过，泣不成声。然后老师，您记不记得当时我在办公室里问了您一句话？我说，老师，我好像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做一位主持人了。然后当时白老师就跟我说，
你怎么不知道啊？你现在就是一名主持人。我觉得在那一刻，这句话给了我太多的力量。我知道老师尝试了很多的职业，也尝试了很多的方向，最终找到了自己最喜欢也最适合的一个方向。所以我希望我将来也能和白老师一样，在自己所喜欢、热爱的地方闪闪发光。谢谢白老师。最后，晨晨姐，我想说，我爱你，真的。我觉得，我刚开始我们一起吃饭的那次，我说我觉得您像我的妈妈，在一直关心我、关爱我，但这时候我觉得您更像我的一位姐姐，因为您会在我做得好的时候对我鼓励，但也同时在我做得不好的时候给我警告和批评啊，有时候会说你的背挺直一点。晨晨老师，谢谢。我真的爱你，谢谢老师。给我女儿找了个姐姐。最后我想说，其实 offer 这1个月，我还记得我当时第一次的时候，我说了一句话，我说我来这儿就是来拿 offer 的。当时老师们还挺震惊，说你是第一个这么说的人。到今天，我想说，我拿到了。现在虽然我不知道能不能拿到这个 offer， 但我拿到了比 offer 更重要的一个东西，就是爱。我感受到了来自老师们、来自同学们的爱。就可能出了这个门之后，再也没有这样的30天大家在一起吃外卖、聊天，分享自己生活中的不快。但是我觉得这份感情和我和老师们的链接，我觉得不会因为我出了这个门就断掉。谢谢各位老师。刚才你也说了，你第一次来面试的时候，你就说你就是来拿这个 offer 的。如果现在回到1个月前，还会说这句话吗？我觉得会，一定会，因为我觉得这就是李雨佳的性格。他一定还会说出那句：“我是来拿 offer 的，我就是来拿 offer 的。”但是可能会身上少一些锐气，少一些尖锐的、很刺人的东西，而是很平静地说出：“我是来这里拿 offer 的。”最后再做一个精炼的自我介绍，来结束你的实习。
老师们再见。再见，再见。加油！放轻松，放轻松，放轻松，加油放轻松。谢谢所有老师，加油，加油！谢谢，谢谢，加油！我想抱一下老师们，可以吗？好，等会儿。加油！拜拜，再见，拜拜，拜拜，拜拜，加油！在我走出这扇门之后，可能关掉了摄像机，我还能跟各位老师打电话吗？当然可以啊。那我们拉钩。没问题，又不会换号，还会骗你不成？谢谢各位，加油！想跟各位老师拥抱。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师哥。加油！加油！白老师。这个8个课题之间没跟你说的话，回头补上。好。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再见，加油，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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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老师们再见，拜拜。